摆了5天，空调终于到了，大晚上才送来，这个又得明天才能安装了。明天等他们售后的来安装，不需要我们自己安装，它都是包安装的。这个是空调，那个是外机。明天叫师傅来安装了，再也不用怕热了。37度的天，简直热得受不了。在网上买了4、5天，在网上买要便宜点。他网上买的话有那个国补，便宜个500块钱。如果在线下买的话就没有国补。你扛得动吗？扛得动，这个是外机，要重一点。加油！这个外机到时候我们安装在楼顶，这样不会占地方一点。直接扛上楼吗？看楼啊，看这边。走啊！A 朵，加油！楼梯是不是很窄啊？那个地方到时候清理出来就宽了。哎呦，不带过了，不带过了。这个门有点窄。你放下来呀。OK 了。我们那个卧室在这下面。这个地方。所以外机安装在这一点，要求近一点，这不要牵太多管子，拿过来点嘛，再上。还有一个空调，这个是外机。昨天吃的西瓜都没吃完，就给它扔掉。你衣服上还是13号，你是打篮球的吗？这不知道是小琴的还是谁的，反正这个是他们学校的业务是吗？尖中报国。尖中，人家是尖肉的尖。监察中学。嗯。你要去干嘛？你还有一个空调啊，没有扛上去。妈，你那个呢？小渣渣。你放哪边去嗦？这个雨下一会儿就不下，它下大一点它就会凉快很多。你看上面整洁了之后，下雨这里都是淋不到，是吧？我们叫他们弄出来一点，就是这个道理。这个空调就轻了很多。这个是不是轻松很多啊？这个要轻得多，因为外机最重。至于这地方移动了吧？啊，这个就放在屋里啊，这个要安装在屋里，安在我们睡的那个地方。你先放外面啊。直接放卧室啊。好宽敞的卧室呀！肯定要比省里面宽敞多，省里就那么一点点，放在这里。OK。到时候我们就安装在那个地方，那个地方对着吹的话，吹这边它就不会对着人吹。如果对着人吹的话，受不了，小孩子在这里睡觉他也受不了。那个地方打孔出去，刚好
这个管子就连到板上面去了，它就不会占地方。等明天师傅来了再安装，先放这里。好累啊，看你气喘吁吁的。又热又累。看来你得减肥。我都瘦了10多斤了。Hello， 小宝贝。爸爸睡觉。哦，你在看宝宝巴士，快点打个招呼，嗨！你都不耳我不是啊？哦。哦，这是爸爸睡吗？宝宝巴士吗？叶子，你舅舅家耍书本不？啊？耍书本还是不书本？书本。喊你舅的这点哈不回去了哈？对吧？喊你回去干了？啊？你回去写作业啊？有这么认真啊？明天把你有作业拿回来。你叫来写，在你舅舅这边了。老师开学了，是不是？或者你外婆，或者你舅舅，还有你舅妈样子啊？你不干，我们也不干的，你这样浪费我们米饭。你看完你舅舅抠门不？我想问你是从小到种的到你哪个时候过了病了，正该抠门过啊？关键他不干了啊，不干我也不干。抠门的很。走，慢点儿，你玩和姑妈去，快点。好不好？好不好啊？你看嘛，他也不干。你不干，你姑妈也不干，不准浪费米饭。你这神经病成了顺口溜是不是？嗯。舅舅，你舅舅呢？舅舅呢？舅舅在哪边？哦，加油！我们把妹妹给姑妈了哈，把妹妹让姑妈抱一下哈。好不好？好。妹妹去你就干啊，你自己去你。啊。哦，妹妹，帮妹妹让姑妈抱一下哈。干不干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哟，妹妹，我都没听懂你说的是什么哦。哎呀，你果然弄不出来的吗？还是要妈妈帮忙。哎呦，倒脚板。以后就比勤快点，还得帮着扫垃圾了。这交给你了哈，要扫干净的哦。那还你不能收我。你的扫了啊，只有要把扫把。这些叶子堆在屋里去不是很好，所以我们要拿来给它烧掉。堆在屋里容易招虫子，容易藏蛇。放少一点，因为火太大了。有个小帮手来帮他来了。你们这里菜都没爆，你们就跳了？这里菜都没爆，你们就跳了？那你老婆怎么就走了？快点爆了气啊！在这边留下，明天再来爆哈。要带进去了。嗯，那慢慢开起哈。这里过去很近，10几分钟就到了。